请大众肃静，接个礼仪，全体合掌，敬请不叫魂丸现身上人，不叫魂丸目光老祖，不叫魂丸腰地元庙三圣祖，不叫老庙天明十敬礼，一敬礼，二敬礼，三敬礼，再敬礼，五敬礼，六敬礼，七敬礼，八敬礼，九敬礼，愿敬礼，开天玉皇上帝天公祖九敬礼，一敬礼，二敬礼，三敬礼，再敬礼，五敬礼，六敬礼，七敬礼，八敬礼，愿敬礼。天盘祖师弥勒佛祖九敬礼，一敬礼，二敬礼，三敬礼，再敬礼，五敬礼，六敬礼，七敬礼，八敬礼，愿敬礼。三祖道师即讲话，佛世尊五敬礼，一敬礼，二敬礼，三敬礼，再敬礼，愿敬礼。南海高佛观音佛表三敬礼，一敬礼，二敬礼，愿敬礼。有三教圣贤三敬礼，一敬礼，二敬礼，愿敬礼。有我愿我庙诸尊三敬礼，一敬礼，二敬礼，愿敬礼。千佛院圣莲宫先进佛性三敬礼，一敬礼，二敬礼，愿敬礼。四大天王两殿三敬礼，一敬礼，二敬礼，愿敬礼。礼成请肃静。有有降道以圣莲，极中虚无用圣应，老庙降临在圣莲，庙牛慈悲开莲花，莲花三会多有缘，真道真降以圣莲，现生圣母之天命意志，你大开圣莲，办理三祖寿宴，龙华奉行。无敬老庙降临圣莲圣坛，真灵很多，你很快人间，功德有缘寿宴。三祖对岸人间办理。龙华科技大开人间定故红尘，无敬老庙天命意志，临圣莲现身合灵，显道救世度众传道，在圣莲降下三宝妙法弥勒净土，现身乃弥勒
显灵化道，报身戒身离贤道，五无经罗庙离降于圣人，转弥勒净土大破三浊修仪，道尽理尽天明尽，莲华三会乃殊胜因缘，莲华三会乃千载难逢之可期。无经罗庙下凡人间，亲度灵主回归莲华圣。莲华三会乃乾坤制度，龙凤归盘的时代来临。太阴下凡界，十殿阎罗来朝拜。太阴运正局，天道大破团，无经罗庙显天命，你大开莲华盛会，弥勒净土。弥勒乃受我无经罗庙之天子意令，奉天子的运局，办理莲华三会。弥勒祖师乃千佛万祖挑选之百劫众生之明灯救世主，乃净土显道之时，莲华三会三三归一，平修办教，三载归一，三基归一，三祖归一，三教归一，三基归一，三载归一，乃是天命应时应运，普度众生大道修缘。三灾不然遍地流，乃祸劫降临，罪会顶峰，请三灾不入莲华是难脱灾，莲华分城劈灾离难，乃是弥勒祖师奉主大愿慈悲在此显现，广度众生。弥勒祖师之道场，乃是凡圣同地土，天有净土，凡间有净土，无经罗庙降于天命，以圣人乃运莲华盛会弥勒净土，凡圣同其土。卡达圣人如同入分城莲华盛会，以弥勒同住天盘，共修天盘，辅助天盘，办理修仪，大转法轮，普度多世。你修缘道场，天道真，妙法真，天道真，妙法真，圣人运天道真，妙法真，显现生命三宝真，天命真，道真理真，天命真，金乌无经罗庙降临圣人，大显神威，普度神州诸灵。回归无极莲华盛会，灵魂之故乡万灵之庙下凡，天地交动，日日月照应，诸佛万祖随我下天宫，辅助弥勒成大道。西方不留一佛祖，无极不留一神真，全部下凡在人间，各殿神通来修仪，最后平修万教归莲华，莲华盛会在此开，莲华盛会来相逢。释迦佛证言莲华盛会喜相逢，燃灯佛、释迦佛、弥勒佛三佛闻三华莲会，离三佛修仪，乃莲华三会之定局。弥勒祖师闻莲华三会，乃是天时应运，道真理真天命真，十佛修仪在人间传道度众，真理显现净土团真啊！无生无极，无生无极，罗庙真音传音在世，家书万卷，夫人座中，为妻良凤丽女。早请灵源，速修天道，求得名师一指玄缘，令指向无极故乡，
龙华圣境，李定香炉，李大开道门，玄关门处，灵魂深藏，使明书一指开万年暗路，明灯照路，暗路开启，玄门一开，灵源出来，山东别出啊！初出山门，乃是灵源大开，多讲人间。多讲明书，明书天命一指玄关，龙华三会，集龙华盛会，天有龙华日月星，地有龙华水火风，人有龙华精气神，道尽地尽天命尽，多讲人间何万灵。
一人开元世道开，人开一我照现代，多林沙坡运现门，现中开立在圣人，现生文明接天际，以我天开运用化，姚明开令切道开，木工挪住红道来，一人天元道盛开，姚地金庙天道在，木工姚地两边开，不隔挪庙这家代，明日红马降圣人，圣道圣元圣道开，一人开宗明日在，荣华盛会运量大，天开应济无鸿道，天开应道道量大，荣华三会目结开，并修万教归量大，要知哪有来人间，有情无结红马在，无结哪有在还贷，共以还顶红来道，建立圣人道灵台，诸因遍照三千界，震动无结下还贷，三千诸灵还加因，十殿阎罗见庙来，弘济凋零复圣主，太阴一旦下凡界，十殿会主来朝拜，并修万教归量大，三座普渡圣道开，不敬老庙天明在，一至龙华万缘道，现生圣恩升天道，弥了红马布新界，很多圣人圣道开，净土现前三座来，诸灵见我圣人道，个个喜在心头内，诸灵见我无极下凡界，回主回灵照圣代，观修天子大点开，人开六道入中代，一字点化万灵台，尽生无极中华在，中华盛会老庙来做主，明了红马坐中台，中华三会佛祖林三佛殿殿来修院，三佛地势修院来，地势修院来，圣人圣道大显开，弥勒红马降道来，一人开宗万圣人，圣人道化诸灵开，一我调制天智来，意志多灵发应开，有缘龙凤入龙台，得我求子万世开，一世修行一世得，一人修道万灵超生，道开龙华普三座，大开方便大道众，天道慈悲道有缘，有心有缘得道来呀。不讲你来听我指令，我今降临圣人，不讲要地金庙在我两好平开，一道我不敬老庙亲自圣人大开龙华盛会，弥勒红马在我驾前连台，
是我召开现生现大义，母子圣道伫出现大开，金花莲台遥地累累现道正开，圣人降伫莲花在无极圣境大开放光，公园普照三千尊意三千佛界，诸佛来临助来呀。圣人圣道圣莲花，遥地圣境大开大义。圣人圣花降化在无极离天，已经开心正缘。圣人莲花在遥地盛开，佛光普照三千世界，你照临凡夫，三婆顶莲。令红道你来，金木工你来开眼，你刚毅，你中央圣道，不敬老庙，亲临汉间，要多诸灵主归元，要得金庙，你大显诸元，多灵主回元，金庙主笔多将显道，木工主笔你。天道大开，天地坤子，降道圣人，天圆地圆，你合我道圆，三圆道开，天子有灵，大道普照，风道利行，圣人三宝乃我亲降乱开，你道真理真，弥勒红马净土天道。大开三座普陀修院，此乃难得之因缘，万教难见，万教难见。你圣人之妙法，万教难见啊！